好嘞，展场开箱，又到了一年一度的五谷展览馆啊耶！然后五谷展览馆呢，每一次都会有新东西哦，包括每个车厂，还有一些物品商。那我们这次呢，其实也蛮丰富的，甚至它旁边有一些小摊位，都蛮多厂家来。但是呢，这一次就是稍微有点美中不足，就是有几家车厂没来。不过没关系，好不好？我们一样只开箱秀宇我们的摊位，不开箱别的，好不好？来，跟我们看一下。好，那来到我们摊位啦。我们摊位呢，秀宇我们大桥，每年都会有一点点不一样的改变。今年呢，我们有 Cardo 的蓝牙系统加入，所以呢，今年呢，我们主打用我们公司的 logo， 各位可以看到大 logo， 直接跟各位车友讲说，我们的公司到底在冲啥小，好不好？对，反正呢，映入眼帘的呢，就是我们的 Cardo。哦，对，所以呢，今年的 Cardo 其实就是我们比较偏新产品，所以我们今年会稍微有一点不一样。哦，那在以往呢，其实大家都可以看到我们一直陈列整排的安全帽，但是今年呢，因为安全帽比较少，所以呢，我们就是摆了蓝牙系统啊，然后再来呢，过来就是秀一开始，好不好？那不管各位车友呢，其实想来车展做什么、看什么，其实我们各家厂商都一定会拿出最稀奇、最独特的东西。那包含，等一下我们在这个橱窗里面会有展示，现在只是放 X14 而已。但是呢，我们等一下中午的时候，我们在媒体发表就会开始放入最新款的 X15。大家应该有看到我那只拉铁门的影片，听说啦，听说大家都在说的。哎，麦克，我看了好久你在拉铁门了，你到底在冲啥小？没错，就是为了最后那一针，是吧？是一针吧？我放两针。哦，两针，对，我有按到，蛮好笑的。但各位觉得，就是很多人都跟我讲说，哎，回馈啊，就说，哎，他看得蛮，其实蛮过瘾的，就是哎，真的有点期待感。感谢各位的回应，好不好？我也会继续努力的拍片，拍出一些比较好玩的东西，甚至一些生活的东西给大家看。那今年呢，其实在展场有很多，就是刚刚讲的嘛，很多特别的地方。那有机会就拍给大家看，没机会呢，那就结束之后再说咯，拜。今天呢，第二天，好不好？这可能也是最后一天，接下来就是等最后一天我们再来拍结尾。那第二天呢，来介绍一下我认识的一些厂商，然后还有展场的开箱。Let's go。哎，麦哥。Liquid Molly， Hello， 怎么样？你们今年有什么好东西吗？我们今年要 share 很多好东西给麦克哥，对对对对，例如安全帽啊，这个可以在这边讲吗？没事，对。那你们今年展场有什么亮点吗？我们今年展场的亮点，因为我们这一次特别为了展场做了非常多的周边。好，我们这次超用心的，就是有一些小东西可以让车友拿以外呢，然后还有这个袖套，对，然后现场还有卖一些就是他们周边的，还有包含安全帽的清洁，对不对？清洁剂，对，没错。所以呢，等一下到他们摊位呢，可以到这个小房间里面做什么呢？啊，那算了，我们到时候再，所以我们自己来再说。我昨天对这个小房间一直很有一个兴趣，你知道吗？好，我们 Markena 好不好？赞助我们车队的皮衣，超屌，超好穿。而且我觉得他们皮衣很合版型，可是现在老板好像不在，所以呢，我们走这边。好，各位，假如说到舞台正前方呢，旁边就是一堆网红，就是很吵的人，他就叫网红。吹吹，挡车女神，有空来找他。有锁了吗？还没啊，没有，因为我刚刚没有看到人。Yo， what's up？What's up？ 音量先调小，对，音量先调小一点。来，拍他，拿那个，快拿那个，在中间，来，然后把它包他，我们要环绕式。白痴啊！环绕他，快，来绕过去。Keep it real。好，先这样。各位辛苦。什么邪教仪式？是什么邪教仪式？拜拜。我觉得展场很好玩嘛，我跟你讲，如果觉得不好玩，就是我觉得你会好，真的吗？对。早安。我已经把音量关小了。去哪里？去洗澡。好吧，拜拜。
啊，那个好，我们站长的摊是 OK 吧？学着拍影片，你看多辛苦，又要卖东西，然后又要拍影片，是不是？站长好不好？他已经踏足四轮界，好啦，今天如何？今天早上还没吃早餐，啊、有点饿这样。不要吃完早餐再跟你讲如何。我现在已经习惯了，你知道，随便啊，来人来就来啊，就自己逛这样。好啦，站长其实还有很多东西，本田，落一下本田。早安早安早安。你要等人进场。等客人你来。没看最好。是不是遇到认识就要买车，所以赶快走。好，来 CIM， 我的车。好不好？今天本田动员了，真的几乎是所有人力了，好不好？所以他们今年真的超有心，超有心，大家可以来摊位看一下。哎、欸，买了啦，买了啦。好啦，那这就是以上左半边的开箱，左半边还要，好吧？那我们继续绕一下。新车好不好？新车，而且他们家不是秀宇的帽子，所以不要拍。另外一点也不是。BMW 真的。来，从这个角度拍过去。BMW， 哈哈哈。喂，我本来要打老二的。抓你吗？重点摊位，登陆普轮胎，好不好？我们家就是登陆普的经销，然后有普希通的经销。然后呢，今年登陆普超屌，知道为什么屌吗？看一下，好，我的车，哇，没错，欢迎，靠妹，好啦，你在车嘛，没差，就让人家跨到爽，好不好？好啊，我也与有荣焉，真的是感谢登陆，好不好？棒棒。哎呀，小哥。可以来按赞喽。谢谢所以。好啊，那这一台当然就是，好不好？请挂座。还有，本田这是拿出这台拉力冠军，好像是最新的2022的拉力冠军，超屌！我觉得这台车真的超屌。那个小三有开箱去看他，他做那个最蛮好笑的，但是真的他所有的配件超屌。重点。三洋 MMBCU 好不好？黑曼巴好不好？中文叫黑曼巴，就我的 IG 上面有 po 一个，就是它是现在台湾很屌的速克达。为什么屌？除了外观还有它的车性能以外，它的车厢竟然放得下 X14， 好不好？我从以前到现在一直在找一台就是可以放得下赛车帽的那个椅垫，就是我们家 X 系列的椅，那个车厢真的没有，所以他们这次呢，刻意就是用这台车，然后直接放 X14 展示。同时现场呢，他买这台车，现场订购，他也可以参加我们的抽奖，有抽 X14 一顶，然后还有两个卡罗兰牙，好像是2X系列，所以呢，大家来现场赶快看。好，今天的最大亮点，赛姑姑赛道日的姑姑。好不好？今天唯一一天来赛车场，然后他带了两个赛道很常出现的 show girl， 一起来看一下美丽的画面。姑爷，怎么样？今天来帮厂商赛场，对不对？秀一赞，对，秀一干爹。好，我们姑姑赛道里的姑姑就是这么挺厂商，好不好？每一个厂商都会站一个小时，对对，每一个厂商一个小时。干嘛？试一下。
怎么样？今天我们的 Eva 赞赞那个 Insta 360好不好？大家好。这个是就是他们赞助我们，就是车队的所有你看到的车手画面，帅帅的，全部都是 Insta 360赞助的。欢迎来买。超屌啊！今天有什么优惠？今天有什么优惠？买一台送。这边吗？这边。靠北。送我。买一台送我。送我。没有了，现在整场优惠价是16000，然后现在折500，再送一张记忆卡。哦、嗯，直接送64G 的，64G 的，史蒂克斯的，是、嗯、OK， 好，那我们来到 Markna 摊位，刚刚呢，老板不在，好不好？立哥哥，好不好？来扑空，现在他在了，赶快访问他。立哥，我们今年呢有没有什么新产品？各位应该知道说，我们今年 Dream Team 啊都是 Vic 哥赞助的，就是我们穿的那个黑色上一集拍的那个赛道影片，其实就是我们现场看到的这一件，这同个型号只是不同颜色而已。那这一件皮衣是 Markna 的今年的高阶款皮衣，那它的安全系数是可以对应到就是所有 MotoGP 有比赛的那种大型赛道，就是 4.5 公里以上的这些赛道的。是假？对，简单的就换句话说，就是万一你用时速200滑出去的话，屁屁不会爆开。屁屁不？对。那也不，因为我们真的穿的时候，那时候真的是完全没有适应期，第一次直接下去比赛。虽然我名次不是很好，但是对，好，谢谢。有一个重点，穿起来是不是觉得大腿这边的关节活动性好很多？对，而且阻力变小，而且超舒服，超舒服。它有几个比较隐藏的特色， okay. 但是这个确实 Markna 今年新产品的一个重点。好，请说。来看这边肩膀的护具，跟以前你穿过的皮衣，比起来它少了什么东西？那外面就差不多吧。然后发现周围没有缝线。传统的护具，像这边是传统做法嘛，外面都会有缝线，对，就会两条这样。对，那不管今天是把这个护具直接从皮革外面缝下去，还是挖一个洞，然后把护具从里面往外推，然后缝起来，都会有缝线。对。可是问题来了，如果今天真的很高速滑行出去的时候，这个缝线被磨损，是不是有可能它就直接爆掉？对对对 对, 對。那万一爆掉的话，轻则是外面这个护具喷掉，重则可能是皮革的结构直接遭受损坏，然后这个部分的区域就失去保护性了。那所以 Markna 这个今年新的 RMX 的这一个护具概念，重点就是他用他的设计把缝线给保护起来了。OK， 对，他不是没护具，他不是没缝线，我知道，他把护具变成两层，在第一层在底下，他跟皮革是缝接起来的，可是第二层用外面这一个外滑块把它盖住之后，然后再从里面去固定。哦，所以他外面就没有缝线，他的外面完全没有缝线，而且他的外面连这个外滑块的固定方式都看不到，他全部都藏在里面了，所以从它是用最大幅度的去承受摩擦，然后但是让它的结构不会损坏。所以他们家其实我觉得自己穿过很屌，真的很屌，而且超级好穿。有些品牌它会分中高阶，那有些低阶的就你知道就那样嘛。对对对，价格反映在你的这就要小，对，反正就反映在那个反映在真的穿起来的感觉啊。所以我觉得 Markna 真的超推。要怎么去看一件皮衣它的等级好不好？假设你不知道它的价钱，不知道它的品牌，你也不知道其他它的用料什么的，单纯从外观来看，从哪里？去数它身上用几片皮拼接起来。我有听过，对，我有听过。缝线一定是皮衣上面最弱的环节嘛？那也就是说，如果它可以用最少的皮，用最少的缝线去拼接起来的话，它的安全等级就会越高。OK。那像这一件的袖子，总共就三片皮而已。肩膀一片，对，手，然后前面这边一片，对对，后面这边一片，三片就完成了一只手背了。好，那 V 哥呢？现在要帮我们介绍新产品，一样新产品，手套的部分，因为手套超重要，好不好？新手最该买的就是安全帽之后就手套，还有防摔衣，基本的，我觉得基本的是安全帽、手套，一定会先。再怎么样，留一双手可以拿来擦。对啊，因为我们有时候真的，对对对对，没错，因为出事就是真的很容易手去蹭或怎么样，所以拜托各位，好不好？来，我自己这边还缝过三针。真的，我是用生命在体会，真的不比重要性。去试测试，实际测试。好，来，来，这一双就是 Markna 今年最高阶的运动款竞技场手套 Power Track 对，然后这边还很明显的写了一个 RMX 在这边，就是告诉大家说它的这个护块也是跟刚刚皮衣的肩膀护具一模一样的概念。 OK， 但这个就更厉害了，这个连缝线都没有了。有啊，我有注意到后面的护具它里面那个是还有缝线，但是被藏起来了，这个是连缝线都没有了。
因为就像我刚刚说的，就是把那个缝线藏起来是为了让它的结构更安全，更不容易损坏，对不对？啊。那可是如果可以让它的结构直接就是连续的，根本连这个挖个大洞都没有的话，那就更强了。对。所以在手套的部分呢，它的 Armex 的设计其实就是在如果把这个外面的护具拿掉的话，它底下的皮革是连续的，只是有几个小洞让卡水可以穿过去而已。嗯。哦、oh, ，所以它一样跟皮衣的概念是一样的，而且、okay. 除了指关节，然后手指的部分也是，看这边也是没有缝线的。然后最重要的是手掌的这一块也是。哦、oh, ，这块超重要。好啦，希望未来在赛道也可以好不好？戴上这双手套，是不是，烈哥？哎、欸，有机会。好了。对啊，那介绍那么多，其实我觉得你还是要现场哦来试戴，我觉得。真的感受比较出来，哎，你真的没出过事，你根本不知道手套的重要性，对不对？尤其是防摔，对，很有经验。我真的，拜托来问我好不好？真的啊，那我觉得各家一定有各家的专业。那 Mark 呢，我自己试过戴过，真的是超赞超屌，真的欢迎各位来他们的摊位。还剩两天，我们周末好不好？那接下来呢，进入到我们今天 Mark 呢重点了。等一下。你在干嘛呢？你刚好拍到，你现在在 roll 是不是？刚刚一点都不美吗？修个了，修个了。对，我今天是修个，我不是员工吗？不是嘛，不是嘛。好，刚刚讲那么多呢，哦，我们都不会放。没有了，没有。其实重点就是，好不好？我们的唐，超屌，他真的超屌，好不好？又会捡垃圾，又会帮。好，哎，怎么讲？好，你让他特写一下。对，我骑重机的部分。我骑越野车哦，连裤子都是防摔裤哦，防摔裤哦，一整套的，帅 ，OK， 帅吧？帅，帅帅帅帅帅帅，他帅，帅，没有，你最帅，下课。相信各位啊，大饱眼福，然后还是要回归来我们摊位买个东西吧，是不是？啊，各位呢，其实到展场不要害羞跟修哥拍照，是因为他们也很乐意跟你拍照。那我们厂商呢，请他们来也是希望就是吸引客人进来，所以呢，美美的修哥好不好？很好的商品。那大乔没有修哥，但是呢，我们有很好的商品，可以吧？好啦，抓住流量密码了，好不好？那我。当 YouTuber 也一小段时间了，所以各位心里在想什么，我也知道，因为我也是个观众。OK， 那希望大家会喜欢这种影片。那五谷咱重七展，好吧，2022年就这样，
那我们的这支影片就到这边，希望介绍你很喜欢，那我们也会持续努力做出更好的影片。好，如果你喜欢影片的话，麻烦帮我按赞、订阅、加分享。我是 Mike， 那我们下次见啦。